发好的一盆子老发面，面发特别好。面发好之后，我里面倒胡麻油，胡麻油是起酥的，做烤馍、做烧饼、做饼子、油饼，10天8天不会发硬，越放越酥越软的。打了2个鸡蛋，喜欢吃甜的放糖，不喜欢吃甜就不用放了。放小苏打粉是去酸味的，因为是老面嘛现在我们把面倒在案板上，把里面的油、糖、小苏打粉全部揉均匀。揉好之后，我们现在碗里面倒普通面粉，胡麻油烧热炼过之后，把这个面粉去炸香。凉油也可以去调油酥的热油都可以，热油调着油酥更酥一点。放2颗姜黄粉，这个油酥颜色瞬间就变黄亮了放了1勺半的香豆粉，2勺香豆粉都可以。我放的这是不拌油的干香豆粉，搅拌均匀之后，它的颜色是特别绿的香豆粉是我们老家的自家地里面院子做的香豆粉，它就是专业做面点、做花卷、做馒头、做烧饼。它做出的馍馍就是一股植物的清香味少放的姜黄粉调出油酥颜色好看它都是植物的。把面皮全部改开之后，我们包上这个香豆粉油酥，就像包包子要包起来。有的姐妹说我这面是怎么去醒发的？1斤面粉，5克面包杆2剂和老姜去发面不会做老姜面的话，1斤面粉，5克面包杆2剂，5克酵母粉去发面，发出的面特别软乎，然后它做出馍馍非常蓬松暄软的。不放面包杆2剂，咱做出馍馍就没有那么蓬松，没有那么暄软的放的面包杆2剂做花卷、做馒头、做烤馍，很蓬松很暄软的。做糖酥烤馍花型，你们可以看视频这样去操作就可以了。这样去反复的把它去折3遍刚看一下这个香豆粉很绿。折好之后，我们现在放在烤盘里面，然后它这样烤出的馍馍里面的层次是很多的全部擀好之后，姐妹们放在烤盘里面，把它这样反过的折好，擀3遍折3遍就可以了。我特别喜欢吃放的香豆粉，放的香豆它做出馍馍香香的。喜欢在家做的姐妹们，你们可以看我视频这样去操作孩子老人特别吃的这些糖酥烤馍，小时候的味道。碗里放2颗姜黄粉，倒胡麻油，用刷子把它搅拌均匀之后抹在面皮上，烤出的馍馍颜色金黄金黄的姜黄粉抹在面皮做花卷、做馒头、做烧饼、做大饼、做各种的面点，它的颜色是黄亮的，上面撒上一点白糖，放在烤箱上下170度烤45分钟就可以了。烤出的馍馍姐妹给我看一下，很蓬松的颜色金黄金黄的。避开之后，它里面的层次度，皮面是脆脆的，里面的面是软软的，一层一层的所以嘛特蓬松。所以嘛每次发面的时候少放的面包杆2剂做出的馍馍超级蓬松暄软。喜欢吃姐妹们看酱上去做就可以了。香豆腐很香，绿绿的。